大家好，我是一指麻栗子。前一段时间见到有名为父亲的老色痞，名为父亲的老流氓。老频道有讲解一部古老级别的料理动画《妙手小厨师》，恰巧我小时候也在电视台上曾经看过，是我最爱的料理动画，没有之一。但直到长大后上网查阅才知道，这部作品早在1987年就在日本播出，不仅是历史上最早料理漫画之一，更是世界首部料理动画，而且对后世同类型的漫画动画，甚至电影、电视剧都造成不少影响。由四泽大介老师原作，日升动画出品的妙手小厨师，简直犹如始祖巨人存在。可惜的是其知名度却远不如后世有名，因此当见到有人讲解时我非常开心，而我也决定更进一步，把动画中的料理全部还原。不是，我是要把剧情解说照顺序解说一遍。废话不多说，故事从昭和62年开始，男主角魏吉杨一就踩着滑板登场了。少年啊，你这技术不知道的，我还以为是某推理动画穿越了。然而在回家途中，险些和一辆豪车相撞，并和司机展开口角。此时此刻的司机垂木还不知道，这位优雅少年将会和自己的终身息息相关。可没想到两人才要吵起来，杨一就满身大汗地被抬走了，垂木也亦随之驱车离开。但在垂木驾驶的豪车内，其实另有位关键人物，他就是本作中的料理顶点，成立魏皇料理集团，享有料理界天皇之称的魏皇大人，村田源二郎是也。不对，是这位。今天魏皇计划来到旗下的一家高级连锁餐厅，品尝他们的牛排料理。经理急着推荐介绍主厨，可是万万没想到，魏皇却只给了还是0分，不对，是30分。而原因除了口味问题外，主厨缺乏卫生观念，穿着厨师服装跑到室外，头发涂太多发胶影响食物。话说古早漫画居然还有注意卫生，后面的漫画动画就才对高级餐厅不屑一顾的魏皇，忽然转头竟然前往之前险些出车祸的街道，进入一家名为日之出的食堂内。身边助手垂木意欲阻止却完全无效，更令他惊愕的是这家店的主厨居然是先前和其有冲突的男主角魏吉杨一是也。两人再次会面针锋相对，垂木不相信国中生的魏吉杨一能做出好的料理，而杨一则是打赌若是他们不满意不但不收钱，连招牌都拆下来送人。于是乎魏皇和垂木点了叉烧饭，不对，是猪排饭，但没想到杨一竟用厚实的猪排拿来炸。垂木得意的以为自己赢定了，女主角光子和她的弟弟小茂正要反驳，魏皇却解释道，炸猪排不能用太厚的肉，因为使用厚实的肉短时间根本炸不熟，若是炸太久猪排变太油腻，味道全变了，无论怎样都会是失败的成品。顷刻间所有人对此非常担心，可杨一却信心十足。各位观众注意了，他立马端上魏皇夹起块猪排，发现这么厚的猪排却炸得金黄酥脆，内部肉汁丰富且完全熟透了，美味至极。难以置信下，魏皇忙询问秘诀，可没想到连杨一的母亲法子也不知道做法。杨一便带众人来到后厨，此时魏皇瞧见2个油锅后立即领悟到，杨一所用的是分高温和低温2次油炸法。同时本作的灵魂配角作者本身化身为动画人物进行解说，原来杨一先用高温先将猪排外侧炸熟，在封锁内部肉之后，用低温慢炸8至10分钟以炸透，以保证美味。另外他还在猪排的面液中加入了山药，令其表面变得蓬松柔软，入口酥脆，简直就是料理通。魏皇非常满意，并给了杨一名片，邀请他去魏皇大楼参观。杨一嘴上逞强不答应，第二天身体却不自主地在抵达那里。同去的还有光子和小茂，3人以非常硬核的态度在迷路，然后杨一
又强行用偶像剧不解释的方式给误会了，他当场被视为料理课的学生，送到魏皇会意大利部料理主任丸井善二。不对，是丸井善男的班上，恰巧丸井正在教大家意大利面中阿鲁丹达的做法，但杨一对丸井所教之法颇有不满，居然另创一套方式，采用对照组和计时法，以煮出和阿鲁丹达一样优质的意大利面条。可丸井主厨仍旧不服气，争论之时幸好有魏皇经过，阻止了二人的争吵。但之后魏皇又透露出自己要选杨一进入魏皇集团，并在将来担当部门主任之事，这引起了丸井的愤怒，要求和杨一比试自己最擅长的意大利面。话说大叔，你挑战一个少年，还是用自己的拿手菜来比，这样真的好吗？不过我想丸井也知道这样做实在太丢人了，于是请杨一他们先品尝下自己的料理，让对方能对自己的水平先有所了解。虽然杨一非常佩服丸井的手艺，可同样也激发了他的好胜心。在经过不断的研究以及杨一母亲的助攻下，终于破解出丸井特制意大利面中酱汁的秘密，那就是老干妈。不对，是核桃。可光是如此是难以获胜的。为了找出合适的材料，杨一深思至夜深，并以一扇门的代价发掘出最佳材料，那就是茄子。以茄子的甘甜和柔软的口感混合在肉酱中，产生浓郁的美味。可惜的是，拿茄子来配酱汁有个致命的弱点，它会使得肉酱变味。原来是因为茄子本身含有大量水分，煮的时候会使之溢出，将酱汁浓度冲淡。经过几次尝试皆失败了，在苦无头绪时，杨一还得知了丸井主厨的意大利面已经更上一层的消息。备受打击下，杨一近乎要放弃。巧合的是，他在晚餐时见到了培根包菜，令其灵感大增。终于到了比赛当日，在魏皇大楼内，由各个部门主任和魏皇组成的裁判团宣布两人将在1小时内完成料理。丸井所使用的酱汁是用9种蔬菜和香料混合而成，加上秘方核桃后瞬间提升美味。另一方面，杨一竟然将茄子切成大片，同时又将意大利面切开成2段。这番操作是让所有人都看不懂了，完全猜不出他要做的是何料理。评审们首先尝了丸井的意大利面，虽然广受好评，但是所有人的反应就和吃正常料理一样，也没有任何后期特效。但当杨一的意大利面出场时，气氛就完全不同了。首先是这意大利面居然是用茄子包起来的，难怪之前要把面切开。然后是评审试吃时的反应，这个吗？请大家直接观看原片段。初めてだ。初めての体験だ。このスパゲティは形だけでなく、味も素晴らしい。连丸井也忍不住要亲自前来品尝，然后只吃了一口后，他整个人震惊地无话可说。之后不等裁判宣布，丸井就宣布自己认输，并且原地洗白，和杨一成为朋友。而这话就在魏皇的总结陈词下收尾了。好了，今天妙手小厨师的解说就到此为止了。喜欢的朋友欢迎点赞、分享、加留言哦。如果反响好的话，我就会再做下一期的。谢谢大家，再见。